刘大哥的干净利索，李大姐都看在眼里，连连称赞刘大哥会过日子呀。可是，一向能说会唠的刘大哥，咋还不太吱声了呢？那个都是那个大哥自己种蒜苗，这屋多像样啊，多干净啊！啊。他又本来挺爱说的，这咋还？哎呀，我26岁的人了，我瞅你咋有点不太那么能说了呢？是没相中啊？哇哇怎么能说？现在做不了主，那吃吃完饭再说。刘大哥说啊，这都到饭点了，先吃饭，他还得再观察观察。相亲是大事儿，不能鲁莽决定。啊，我就是，我还愿意做饭呢。还愿意做饭呢？一般做饭我还信不着还。就头一次相亲拍摄是在这种烟雾缭绕的这种气氛。对，就要这个气氛。将来你这要是找个老伴儿，这日子得咋过呢？找老伴儿咋过？嗯，我听听你咋安排老伴儿的生活。哎呦喂，挣钱交媳妇手，留养老就完事儿了呗，那啥咋过？这打算过就别分心眼，分心眼就别过。是他真的挺好的，你看尊您说的，来就是人，来就是相夫的，嗯，倒是挺直白的，也没说指着媳妇干这干那的，没，嗯，还刚才也说了，那挣钱交媳妇，这按理说这就不错了，挺好的了。觉得李大姐不够胖乎，不是她喜欢的类型。性格直爽的她，想在吃饭的时候直接对李大姐说出自己的心理想法。就是要一起过的那个方向，发展不那么甜。啊，你说跟大姐？嗯。就大哥刚才跟我说想找个胖乎的。那人也不算吧。人还觉得你瘦呢，现在都是以瘦为美，你要看人大姐瘦，大姐还高兴呢，是不是？我不是，你笑啥呀？我这本来就够瘦的。我笑，确实想找胖的，就是真有这样的人，哪有啊？现在一张嘴，你看哪个不都？你怎么的四五六苗飘呢？这是一个最起码的飘的标准啊。所以人可能就是真的是不一样，各的喜爱。嗯，你整胖了，回头一生病咋整啊？是不是啊？得健康为主啊。那肯定的，一胖了什么高血压了糖尿病不都来了吗？这岁数大就是说越老越要瘦，不要胖，首先健康为主。听明白了，咱也不能强人所难的，得让人顺其自然的。我是不咋太可信了，要不然不是闹笑话，这一过得过得老的事儿。就瞅着不够胖乎，就是一点，在你这就是那个外貌特别重要吗？特别重要。哎呀，闹朋友吧，行，我咋的，认识会是也是一种缘分。